里约奥运泳池的战况同样精彩。选手纷纷出彩发挥，刷新世界纪录。英国泳将比提以及瑞典代表斯约斯特洛姆分别在男子百米蛙式以及女子百米蝶式的预赛中双双打破世界纪录。英国21岁新秀比提在男子百米蛙泳预赛中以57秒55的成绩刷新世界纪录，改写自己去年在伦敦世界锦标赛缔造的57秒92纪录。 另一边厢，1993年出生的瑞典新秀斯约斯特洛姆，则在女子百米蝶泳预赛中以55秒48成绩，同样打破自己在去年缔造的55秒64纪录，改写蝶泳的世界纪录。